为什么我们越是防备坏人，却越容易在人际交往里栽跟头？因为最高级的小人脸上从来没写着坏字，他们往往披着好人的外衣。到了我们这个年纪，人情冷暖见多了就会明白，海面上的和气都是给别人看的，水面下全是不见底的算计。那些对你满嘴甜言蜜语的人，可能转头就抢走你的企划案。那些你以为能交心的知己，可能正是四处散播你谣言的源头。那种被信任之人背叛的窒息感，真的让人对人性感到心寒。别怕，今天的内容就是为你量身打造的人际关系防身术。我会透过几个发人深省的真实经历与古代大智慧，带你看透小人背后的业力运作机制，并给你一套落地实操的日常防护指南。看完后，你会彻底明白如何让恶意的案件反弹回去，打造出属于你自己的百毒不侵的清净磁场。说到防备小人，晚清名臣曾国藩有非常独到的眼光，他曾把生活中的小人精准地分成了4种类型。我们不妨拿这个识人雷达来对照一下自己的生活。第一种是眼界狭窄、心胸狭隘的人。佛家说，心包太虚，量周杀戒。真正有福报的人，心胸就像大海一样，能包容万物。但小人的心眼特别小，见识也很有限，他们只能装得下自己，容不下别人比他好。你在生活中如果遇到那种凡事爱计较、见不得别人发光的人，千万要保持距离。第二种是满嘴甜言蜜语、毫无原则附和的人。我们凡夫俗子难免都喜欢听好听话，但你发现了吗？小人就是精准利用了这个人性的弱点，他用甜言蜜语麻痹你，把你捧上天，等到你失去理智、失去防备心的时候，再狠狠地占你便宜。老祖宗说得好，无底线拍马屁的人跟盗贼其实没有两样。第三种是多疑又自大的人。这种人总是用有色眼镜看世界，他自己心里充满了算计，就觉得全世界都在算计他，而且他们特别喜欢站在道德的制高点去审判别人。这就让我想到前阵子网络上流传的一个真实事件。在拥挤的捷运上，有一位年轻人好心让座给老人家，这本来是一件令人赞赏的善事，但他让座之后却转头痛骂旁边没有主动让座的男生，最后甚至还出脚踢了对方，引发了全网的挞伐。你看，这个年轻人虽然做了善事，但他却用道德去绑架别人，强迫别人都要照着他的标准走。这种随时随地怀疑别人品格、自以为是的人，其实他的内心早就种下了恶念的种子。第四种是不知轻重、反复无常的人。曾国藩认为，这个世界上没有绝对完美的君子，也没有永远不变的小人。这就如同佛家常说的，万法皆空，因果不空。一个人之所以会展现出小人的行为，很多时候是因为他被自己的无明和业力给困住了，只能跟着私欲走。我们要怎么判断一个人能不能深交？不要听他说了什么，去看他日常做的选择。如果他做的事情大多是光明磊落的，那就值得结交。如果他总是反复无常，为了一点蝇头小利就翻脸不认人，那你最好赶紧远离。因为小人的业力与负面磁场是会传染的，不闪远一点，早晚会被卷进无尽的消耗里。既然小人防不胜防，那我们到底该怎么办呢？难道只能被动的挨打吗？几年前，有一位朋友在职场上遇到了非常大的难关，我们暂且叫他阿杰。阿杰是一个老实本分的人，平时在公司里总是默默做事，不争不抢。有一次，他跟几个同事聚会，大家喝了点酒，气氛很放松。
阿杰一时心直口快，无心说错了一句话，不小心得罪了在场的另一位同事。其实那句话真的只是一句玩笑，但在那位同事听来，却觉得阿杰是在含沙射影地嘲笑他。从那天起，阿杰的噩梦就开始了。那位同事刚好负责跨部门的资源调度，他开始利用工作上的职务之便，处处刻意刁难阿杰，不仅故意卡阿杰的企划案，还在其他主管面前到处泼他脏水，无中生有地毁坏他的名声。阿杰一开始还想着以和为贵，主动买了礼物去给对方道歉，低声下气地说自己那天喝多了，绝对没有恶意，但对方却毫不理会，冷笑着把礼物退了回来，甚至在背后变本加厉地孤立他。阿杰后来辗转从其他人口中才知道，原来对方早就嫉妒阿杰之前拿过几次绩效冠军，心里早就看他不顺眼了。这次的玩笑话不过是一个用来整他的完美借口而已。那段时间，这件事让阿杰的工作和生活陷入了一团糟。他每天走进办公室，都觉得背后有无数双眼睛在盯着他看。同事们的窃窃私语都像是在嘲笑他。他每天晚上气得睡不着觉，躺在床上翻来覆去，心里全是不甘和委屈。他不断问自己，凭什么？我明明没有做错什么大不了的事，凭什么他要这样对我？难道善良老实的人就活该被欺负吗？后来，在一个周末的下午，阿杰为了散心，偶然走到了一间位于半山腰的寺庙。那里环境清幽，微风吹过，还能听见风铃的声音。他坐在中庭发呆，刚好遇到了一位正在打扫落叶的老和尚。老和尚看他眉头深锁，满脸愁容，便主动上前递给他一杯热茶。阿杰就像抓到了救命稻草一样，把这阵子在公司受到的委屈一股脑的全倒了出来。老和尚静静地听完他的遭遇后，没有跟着他一起痛骂那个小人，而是微微一笑，给了他第一句忠告：所有的恶意都有因果，要学会用忍来化解。说到忍，很多人第一时间反应就像阿杰一样，心里会立刻升起一股强烈的抗拒感。很多人会觉得，这不就是叫我懦弱吗？这不就是叫我憋屈吗？凭什么他欺负我，我还要忍？如果我忍了，他不是觉得我好欺负，以后更变本加厉吗？其实，这是一般人对佛家最大的误解。佛家讲的忍辱波罗蜜，从来都不是懦弱，更不是把委屈硬生生地吞进肚子里，把自己憋出病来。真正的忍，是一种极高的智慧，是一种看透事物本质后的从容。为了让大家更明白这个道理，我们来看看历史上真正厉害的人是怎么做的。三国时期，袁绍手下有个非常有名的谋士，叫做陈琳。陈琳的文笔极好，在著名的官渡之战前夕，他为袁绍写了一篇讨伐曹操的檄文。这篇文章写的那叫一个恶毒，不仅把曹操本人的品德骂得一无是处，连曹操的父亲、祖宗三代都跟着痛骂了一顿，说他们是宦官之后，卑鄙无耻。据说，当时曹操正患着严重的偏头痛，躺在床上起不来，手下把这篇文章念给他听。曹操听着听着，竟然气出了一身冷汗，连头痛的毛病都瞬间下好了。曹操当时绝对是气得七窍生烟的，恨不得立刻把陈琳千刀万剐。但是战争的结果大家也都知道，曹操最终打败了袁绍，并且活捉了陈琳。当陈琳被五花大绑推到曹操面前时，所有人都以为陈琳这下死定了，肯定会被诛九族。没想到曹操看着眼前这个曾经把自己的祖宗三代骂得狗血淋头的仇人，不但没有把他拖出去砍头，反而亲自为他松绑，并看中他的绝顶才华，
委以重任。曹操这一忍，忍出了什么结果呢？他非但没有失去颜面，反而赢得了天下名士的极大尊重。天下人都觉得曹操连一个辱骂自己祖宗的仇人都能包容并重用，这个人绝对有着称霸天下的格局。于是各路英雄豪杰纷纷来投靠他，最终成就了曹魏的霸业。这就是老祖宗说的，成熟的麦穗懂得低头。很多时候，低头不是认输，而是一种保护自己、成就自己的大智慧。佛法告诉我们，当小人对你发出恶意的时候，他其实正在被自己的贪嗔痴所控制，他正在无名之中种下恶因。如果你跟着暴跳如雷，甚至歇斯底里的去跟他对骂，去报复他，那你就等于跳进了他的业力陷阱里，跟着他一起搅和在烂泥里。就像你在路上走着，突然被一只失去理智的疯狗咬了一口，你觉得很痛很生气，难道你要趴在地上反过去也咬那只狗一口吗？如果你真的这么做了，那你跟那只失去理智的狗又有什么区别呢？冲动是魔鬼，当你心里升起怨恨与愤怒，甚至决定用同样卑劣的手段去反击时，那一刻你就已经输了，因为你失去了内心的清净，你把自己原本高贵的灵魂拉低到了跟对方一样的层次。所以老和尚说的忍，是看透因果之后的不随之起舞。你的忍让不是为了放过小人，而是为了保护你自己的修行与清净心。我们千万不要拿别人的过错来惩罚自己。当你不把对方的烂事放在心上，不再把宝贵的时间和精力浪费在与小人的纠缠上，小人的威胁自然就在无形中化解了。听完刚才的故事，有些朋友可能会在荧幕前苦笑，在心里嘀咕，法师，你说的人我都懂，曹操的格局我也很佩服，但是我就是一个凡人啊，我的心里就是过不去那道坎。每当我想起对方满嘴伤人的话，想起他在背后处处针对我的嘴脸，我的心跳就会加速，怒火就不断往上冲。我到底该怎么做到当作没事发生？这就让我想起佛门里另一个非常经典且充满智慧的公案。这个故事能教我们如何在面对恶意时瞬间切换视角，做到真正的百毒不侵。有一天，佛陀正在一棵大树下平静地为弟子们讲法，现场气氛非常祥和。突然，有一个外道婆罗门怒气冲冲地闯了进来。这个人因为嫉妒佛陀的信徒越来越多，导致他自己的利益受损，心里充满了怨恨。他冲到佛陀面前，对着佛陀就是一顿不堪入耳的破口大骂，什么难听的字眼都骂出口了，甚至还抓起地上的泥土朝佛陀丢过去。当时在场的弟子们，特别是年轻气盛的阿难，看到自己的老师受到这样的侮辱，气得差点就要冲上去跟那个人动手。但是佛陀呢，他始终坐在原处，面带微笑，眼神充满慈悲，静静地看着这个人发脾气，仿佛对方只是一阵吹过的微风。等这个人骂了半天，终于骂累了，停下来大口喘气的时候，佛陀温和地开口问他，这位朋友，如果有人送你一份礼物，但你拒绝收下，那么这份礼物最后会属于谁呢？那个人愣了一下，心想这算什么问题，便没好气地大声回答，既然我不收，那这份礼物当然是还给送礼的人自己带回去啊，这还用问吗？佛陀笑着点点头，语气轻柔却充满力量地说，没错，那么你刚才送给我的那些谩骂、泥土和怒火，我通通不接受，所以这些恶意只能请你自己带回去了。那个人听完这句话，瞬间哑口无言，羞愧得满脸通红，最后只能灰溜溜地转身离开。
各位朋友，这段公案是不是听起来特别有智慧，也特别让人觉得痛快？这就是佛家所说的八风吹不动的境界。其实，在我们现在的生活里，到处都是这种硬要把恶意礼物塞给我们的人。比如说，逢年过节回老家，总会遇到几个特别爱攀比的亲友，他们一见面就问你的薪水多少，怎么还不结婚，怎么还不买房，话里话外总是带着冷嘲热讽，试图从你的窘迫中找到他们自己的优越感。又或者你只是在网络上分享了一张生活照，或者发表了一点个人看法，结果就引来了一群躲在荧幕背后的网络酸民，他们根本不认识你，却用最恶毒的语言来攻击你，否定你。这些人，他们的心里装满了垃圾，他们对你发脾气，对你酸言酸语，其实根本不是因为你做错了什么，而是因为他们自己的内心充满了痛苦、自卑和无名，他们找不到出口，所以只好把这些情绪垃圾往外丢，企图找一个替罪羔羊来承担他们的痛苦。他们丢出来的这些情绪垃圾，你如果气呼呼地伸手接过来，甚至还把它带回家，在夜深人静的时候反复咀嚼，越想越气，气到胃痛，气到失眠。这难道不是在拿别人的错误来折磨自己吗？这难道不是主动把别人的垃圾往自己的卧室里堆吗？唐代有一对非常著名的得道高僧，叫做寒山与拾得。寒山曾经问拾得，世间有人谤我、欺我、辱我、笑我、轻我、贱我、误我、骗我，该如何处之乎？拾得回答说，只需忍他，让他，由他，避他，耐他，敬他，不要理他，再待几年，你且看他。这里的再待几年，你且看他，并不是教我们带着仇恨去等待对方遭到报应，而是告诉我们，当你不断提升自己的修为，把自己的心境拉高到一个全新的层次时，你再回头看当年的那些小人，你会发现他们依然还在原地的烂泥里打滚，而你早就已经飞越了千山万水，去到了他们永远无法企及的境界。所以，面对外界的讥笑与毁谤，最高级的应对方式就是不受其空。你要知道，别人的嘴我们永远管不住，但是这份恶意你要不要签收，决定权永远握在你自己的手里。只要你在心里果断地拒绝签收，坚定地告诉自己，这是他的业力，不是我的，那么这份因果与业力就只能由对方自己去承担。你依然是你，依然是那阵清风，那一轮明月，毫发无伤，自在安宁。我们前面提到了老和尚给的第一句忠告，接着当阿杰听完人语不接受的道理，心里稍微平静了一些后，老和尚又看着他的眼睛，给了第二句更深奥，也更颠覆认知的忠告。老和尚说，年轻人，你眼中的小人其实也是来度你的菩萨。大家听到这句话，可能会觉得匪夷所思，甚至觉得有点荒谬。小人明明是来折磨我的，是来搞破坏的，他们害我失去升迁的机会，害我晚上睡不着觉，怎么反而变成度化我的菩萨了呢？我们来看一个很多乡亲可能都觉得很熟悉的真实故事。有一位林阿姨，早年为了养家，在传统的黄昏市场里摆摊卖卤肉饭和面食。林阿姨做生意很老实，料好实在待人又亲切，没几年生意就做得有声有色，每天摊位前都大排长龙。但这也引起了隔壁摊贩的眼红，隔壁摊也是卖小吃的，看到林阿姨生意好，心里非常不是滋味。于是这个同业开始在暗地里搞各种小动作，他不仅跑去跟老顾客散播谣言，说林阿姨用的都是便宜的病死猪，肉不新鲜，
甚至还当起了检举达人，动不动就打电话叫卫生局来查核，或者叫警察来开占道的罚单。那段时间，林阿姨每天在市场里提心吊胆，她明明本分做生意，却3天2头要应付检查，还要忍受隔壁摊贩在一旁冷嘲热讽的嘴脸。好几次，林阿姨收摊后，一个人躲在推车后面掉眼泪，她觉得好委屈，气得想要找对方理论，甚至想干脆在对方的汤锅里也丢一把沙子报复回去。后来，对方的手段越来越过分，联合了几个跟风的摊贩一起排挤她。林阿姨终于被逼到了绝境，她心里想，与其每天在这里跟这群人纠缠，被慢慢消耗，不如我走。于是，她咬紧牙关，去标了几个会，向亲戚借了点钱，离开了那个待了10几年的黄昏市场，在附近的大马路边租了一个真正的店面。因为之前在市场常常被恶意检举，林阿姨对新店面的卫生要求到了近乎苛刻的地步，食材的把关也更加严谨。刚搬出来的头2年真的非常艰难，流失了不少老客人，每个月付完房租几乎没剩多少钱。好几次她都以为自己撑不下去了，但每当她想放弃时，脑海中就会浮现出市场里那个恶霸摊贩嘲笑她的嘴脸。这股不服输的气支撑着她咬牙撑过了一个又一个的难关。几年过去了，现在的林阿姨店面因为环境干净，口味又好，不仅老客人全找回来了，还成了当地的美食名店，连电视台都来采访。有一次，她偶然遇到当年在市场摆摊的老熟人，打听之下才知道，那个曾经处处针对他的摊贩，因为做生意总爱偷工减料，加上乱丢垃圾环境太差，早就做不下去，收摊关门了。那一刻，林阿姨突然豁然开朗，她常常跟年轻一辈说，如果当初没有遇到那个处处刁难我的恶人，如果对方对我稍微客气一点，我现在可能还只是那个在阴暗潮湿的菜市场里，每天为了几百块钱跟人计较，安于现状的摊贩阿婆。正是因为那个小人的百般折磨与逼迫，彻底断了我的退路，逼出了我所有的潜能，把我推向了现在这个格局更大、更开阔的人生。这就是老祖宗常说的，宝剑锋从磨砺出，梅花香自苦寒来。没有经过千锤百炼，钢铁永远无法成为锋利的宝剑。人际关系里的缘分往往是非常奇妙的。所谓的风水轮流转，爱恨情仇总是充满了无常。就像中国古典名著《红楼梦》里面的刘姥姥，当初她只是一个为了让孙子有口饭吃，厚着脸皮进大观园去打秋风的乡下老太太。当时的贾府富可敌国，上下的丫鬟仆人都穿得比刘姥姥好，大家都在心里瞧不起她，把她当成一个可以随意取笑的乡下小丑。就连不可一世的王熙凤一开始对她也是带着施舍与高高在上的态度。但谁能想到呢？世事难料，几年之后，贾府被抄家，彻底败落。王熙凤病死，她的亲生女儿乔姐甚至被狠心的亲戚卖到了烟花巷柳之地。在这树倒猢狲散，所有平日里称兄道弟的亲友都避之唯恐不及的时候，正是这位当年被贾府上下轻视、嘲笑的刘姥姥，变卖了自己好不容易积攒下来的田地和家产，千里迢迢赶来，不顾一切地把乔姐赎了出来，救了乔姐一生。你看，这就是因果无常，这就是因缘的不可思议。在佛法中有一个非常核心的词，叫做逆增上缘，意思是说，我们生命中遇到的那些打击你、折磨你、欺骗你，看似与你作对的人事物，其实都不是来毁灭你的，他们都是另一种形式的逆行菩萨。这背后
隐藏着一个非常深奥的宇宙法则，那就是福报转移的底层逻辑。佛家认为，每一个人的身上都有一个无形的福报账户。当一个小人在背后无端地造谣你、陷害你、伤害你的时候，如果你没有做错任何事，那么宇宙的法则是绝对公平的。这个小人其实正在用他自己账户里的福报来补偿你。他每骂你一句，每坑你一次，他的福气就会流失一分，而这些流失的福气最终都会转移到你的账户里。如果你遇到这种情况，气急败坏地去报复他，去跟他互相撕咬，那么很抱歉，这笔福报的转移就被中断了。你们只是一起造了新的恶业。但如果你能稳住自己的心，用看透因果的智慧去包容这一切，做到不怨不恨，那么你就会稳稳地接住他送来的这份庞大福报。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常看到那些能够承受巨大委屈的人，最后往往都能成就大事业。这就如同孟子曾经说过的一段很有名的话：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必先苦其心志，劳其筋骨，饿其体肤，空乏其身，行拂乱其所为，所以动心忍性，曾益其所不能。这段话的意思其实跟佛法的道理是完全相通的。一个人的心胸能有多宽广，往往取决于他能承受多少委屈。一个人能承接多大的福报，就看他能扛住多少的毁谤。每一次的逆境，每一次被小人陷害的痛苦，其实都不是惩罚，而是上天在为你进行一场扩容的手术。这场手术的过程当然会很痛，它会硬生生地把你原本狭隘的心胸撑大，让你看见自己的软弱、恐惧与不足。但只要你挺过去了，你就会在一次又一次的受伤中长出更坚硬的铠甲，生出更深广的慈悲。所以老和尚最后笑着对阿杰说：你想想，这些小人造谣生事，无中生有，他们其实是在不惜消耗自己生生世世累积的福报，来为你消灾解厄，来铺垫你前进的道路。他们用损耗自身福气的沉重代价，来成就你的坚强与伟大，来帮助你破除执念。面对这样用心良苦的逆行菩萨，你怎么还舍得去怨恨他们呢？你应该要在心里默默地感谢他们才对啊。当你想通了这一点，你就会发现，你对小人的那些愤怒与怨恨，瞬间就会烟消云散，取而代之的是一种看透世事、高高在上的悲悯。因为你知道，他们正在走向堕落，而你正在走向觉醒。听了前面这么多历史故事与深奥的佛理，有些朋友可能会点点头，但心里还是有一丝疑惑，问道：法师，你说的逆增上缘、福报转移我都听懂了，但是我明天一早还是要进办公室，还是会看到那个讨厌的同事，那我到底该怎么具体应对呢？总不能他骂我还对他笑着说谢谢菩萨吧。其实佛家常说，佛法在世间，不离世间觉。真正的修行从来都不是要你剃度出家，躲到深山老林里去打坐，也不是要你变成一个毫无情绪、任人宰割的木头人。真正的修行是在我们每天的柴米油盐、职场竞争、人际往来中去练心。为了帮助大家在纷扰的生活中实实在在地远离小人的消耗，我为大家准备了3个今天看完影片立刻就能做的微小行动。你可以把它当作是帮自己建立一个百毒不侵的正能量磁场的防护罩。第一件小事，睡前3分钟的关心吐纳。很多时候我们被小人气到晚上睡不着，心悸胸闷。从生理学的角度来看，是因为我们白天吸收了太多的负面情绪，导致交感神经一直处于紧绷的状态，这就是佛家所说的浊气。今天晚上睡觉前，请你放下手机，
给自己3分钟的时间，舒舒服服地躺在床上，或者坐在床边，闭上眼睛，把注意力全部收回到你的呼吸上。吸气的时候，在心里想象一道纯白、温暖的光芒，从你的头顶慢慢进入你的身体。这道光代表着清净与慈悲的能量，正在洗涤你的每一个细胞。吐气的时候，在心里默想，把你今天在公司受到的委屈，那些难听的话语，以及别人投射给你的恶意，化作一阵黑色的烟雾，全都跟着这口气深深地吐出去。每天睡前做这3次深呼吸的清理，清空一天的情绪垃圾，你的心才不会变成小人业力的回收桶。第2件小事，画出物理与心理的界限。前面我们学到了曾国藩的10人4雷达，从明天开始，如果在职场或亲友间，你辨识出了那些爱挑拨离间、多疑自大、满嘴怨言的人，请你立刻在心中启动你的界限法则。心理学上有一种说法叫课题分离，结合佛法的智慧，就是他的业障是他的课题，你的清净是你的课题。在物理上，对于这些人，能不接触就不接触，如果必须合作，那就只谈公事，绝对不交心，不聊私事。在心理上，告诉自己敬而远之，不结恶缘。你不需要去讨厌他们，因为讨厌也是一种能量的纠缠。你更绝对有权利不去讨好他们。在你的周围画出一个无形的保护圈，只要他不跨界，你就当作没看到。第3件小事，怒火中烧时的转念口诀。人在生气的时候，智商往往是0。当你发现自己又快要被别人的无理取闹激怒，感觉到一股火气从胸口要冲上脑门时，请你一定要给自己踩一下刹车，在心里停顿3秒钟，深呼吸，然后在心里默念这句话3遍：一切皆是来成就我的。不管是开车时突然被别人恶意超车插队，还是客户无理地取消了订单，又或者是家人说了不中听的话，记住，不要急着回嘴，不要急着去证明自己是对的。当你念完这3遍口诀，你会发现一件神奇的事情，你的视角瞬间被拉高了。你不再是一个正在受委屈、急于反击的受害者，而是一个站在高处俯瞰这场考验、即将通关升级的修行者。只要你不接招，对方的攻击就会像一拳打在棉花上，最后反弹回到他自己身上。各位朋友，我们今天的分享到这边即将进入尾声了。回头看看这一路走来的自己，经历了那么多的人情冷暖，你是不是也对自己感到有些心疼呢？那些被小人暗箭重伤的夜晚，那些明明委屈却只能独自往肚子里吞的眼泪，真的都很不容易。今天讲了这么多佛家的智慧与故事，其实我并不是要劝你盲目的去原谅那些伤害过你的人，伤害就是伤害，它带来了实实在在的痛苦。有些人，有些事，我们一辈子都不需要去原谅。但是我想告诉大家，你可以不原谅别人，但你一定要学会放过自己。佛家常说的放下，从来都不是认输，而是解开捆绑在自己心上的业力枷锁。你不去怨恨，不是因为对方值得被原谅，而是因为你这颗珍贵的心值得拥有平静，是因为你不愿意再让对方的过错继续霸占你未来的人生。我们不需要去感谢那些折磨我们的小人，但我们一定要深深的、好好的感谢一个人，那就是那个即使曾经跌落深渊，即使被恶意弄得满身伤痕，却依然咬牙挺过来，并且从来没有放弃过心中那份善良的自己。这个世界或许不够完美，人际关系的海洋里也永远少不了暗礁与险滩，但请你相信，你的善良没有错，只要给这份善良带上一点锋芒，
再加上一点看透因果的智慧，就足以保护你安稳地走过这漫长的人生旅途。那些曾经出现的逆行菩萨，他们已经用损耗自己福报的代价，为你铺了路，帮你撑大了心胸，完成了他们来到你生命中的任务。接下来的路，请把那些恶意通通还给他们。你只需要带着这份升级后的智慧，轻装上阵，去迎接真正属于你的福报与美好。在影片的最后，我想邀请荧幕前的你和我们一起做一件事，请你在下方的留言区留下一句美好的善言，或者是为自己、为家人写下一段祈福。你可以写下：愿一切逆缘皆成菩提，愿内心重获平静，或者任何一句你想对自己说的温暖话语。当我们每个人都在这里留下一份善意，这个频道的留言区就会汇聚成一个无比强大、温暖的正向磁场。当你给出祝福的同时，这份纯净的善意最终也会回向到你自己身上，成为保护你最强大的护城河。感谢大家今天的陪伴。如果今天的内容有带给你一点点力量，请帮我点个赞，也分享给身边那些可能正在人际关系中感到迷茫的朋友。如果您觉得这个频道能为您的心灵带来一丝平静与启发，诚挚地邀请您点击关注与订阅。您的每一次支持与停留都是我们继续创作的动力，也能让这份善意与智慧传递给更多有缘人。愿我们都能在纷扰的世间守住内心的清明与慈悲。我们下次见，祝福大家。